好，再来看云林有一个不孝的侄子，他不满经营杂货店的叔叔不让他赊账拿走米酒，居然就手拿了水果刀砍杀叔叔，结果造成叔叔流血过多送医，人还在接受急救。我们连线记者周怡德报道。好，主播观众，就是这一名穿着橘色上衣的男子哦，亲手刺杀自己的亲叔叔。他被警方带回到这个事发现场模拟，但是呢，表情冷漠，看得出来毫无悔意啊。他前一天在这个杂货店的柜台跟叔叔爆发激烈的口角，原因就出在呢，他经常呢来到叔叔开的杂货店赊账，前一天又来了，打算呢这个拿走一瓶米酒，叔叔不满骂了他几句，结果他竟然拿着水果刀往叔叔的胸部猛刺，造成叔叔流血过多，现在还在医院急救。来听一下警方稍早的访问。购买一瓶米酒啊，因为那个黄姓嫌犯没有带钱，想要赊账，叔叔黄定峰不愿意让他赊账啊，双方发生争执。这名黄姓嫌犯不但前科累累，而在事发的前几天，他才因为呢这个抢夺超商呢被警方移送啊。结果交保后没几天啊，又因为刺杀自己的亲叔叔啊，现在被依照呢杀人罪移送。这是现场为你掌握最新，把镜头还给彭内。好，不满这个叔叔不让赊账，结果侄子居然就砍杀叔叔。